点韩网上有一则贴文，原本兄弟将灵魂出卖给恶魔后而创作出来的传奇歌曲，也就是 Sistar 的 Alone， 结合忧郁神秘有美猴性感高雅的风格在一首歌，真的让人光听一秒就完全陷入歌曲当中啦。而除了 Alone 以外，勇敢兄弟更是创作了许多一听就知道是经典的歌曲，也让网友们笑称勇敢兄弟就是恶魔本人吧。真的每一首歌都是风靡时的热门歌曲，期待未来勇敢兄弟还能够再创作更多的传奇吧。